我只是没有办法眼睛不看着他你为什么要哭呢？什么才叫漂亮？要多有趣才算有趣？你就来这一趟，我要你热烈而又自在的活着。当时特别的可爱，但能不能靠近点？你不说真心话，你让我怎么为你大冒险？曾经的照片还留在那个房间。WS 虽然被拒绝了很不爽，但这次就放过你了。